各位同学，各位网络学员，大家好。接下来我们介绍第七章的七点二节，叫做甲己的触发回路。那我们在第七点一呢，也介绍了什么叫做相位控制甲己触发回路哈。那这一章呢，开始认真的来介绍一下什么叫甲己触发回路。那甲己触发回路呢，基本上是为了控制 SCR 而做的一个回路哈。那所谓的甲己，它在这边呢，这一张投影片就告诉你很清楚哦，什么叫做甲己触发电路，就是使 SCR 或 TRIARC 呢，在持续控制上呢，然后做出所谓的触发的脉冲出来。那这个脉冲呢，刚好是可以接在基端，接在 SCR 或 TRIARC 的基端，而控制负载哈。那我们这边呢，有一个特殊的元件，有一些特殊的元件呢，刚好可以做这些甲己触发回路。那这些甲己触发回路元件呢，请各位同学和各位学员呢，你一定要学会这个甲己触发回路的这个元件呢要怎么做，你才有办法去买这个东西进来。然后买这个东西进来的时候呢，你才有办法去接它，才有办法去控制后面 SCR 的状况哈 ，SCR 的状况。那我们一般常用的甲己触发回路的一些元件哈，这里也没有什么特殊的哈，就是三个而已哦。一个叫做 UZT， 那第二个呢叫做 PUT， 那第三个呢叫做 DIARC 哈 ，DIARC 等半导体的元件。那我们在这个里面的这个单元里面，我们只学了这三个元件，这样就可以控制 SCR， 然后透过 SCR 就可以控制交流电的一些电力哈，交流电的一些电力。好，那什么是 UJT 呢 ？UJT 我们首先看到的是 UJT， 那 UJT 呢叫做 Unit Junction Transistor， 那我们中文呢有时候我们会把它翻译成叫做单结合的电晶体哈，单结合的电晶体。那其实这电晶体跟我们以前教过的这电晶体呢，其实都叫做电晶体哈，只是它叫做单结合哈，单结合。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图哈，你去买的时候呢，这一颗基本上不是那么便宜哈，比一般的电晶体要贵一点点。那可以买得到吗？可以哈，你们如果跟在网络上，各位同学如果在网络上稍微查一下，什么叫做 UJT， 它也会型号跑出来，那你就可以拿这个型号去买哈，基本上都可以买得到。好 ，UJT 呢，基本上我们看一下，它就是铁壳子包装哈，铁壳子包装。好，那铁壳子包装之后，它有一个凸点，然后我们这个元件呢，从底下看上去的时候呢，然后顺时针的方向旋转呢，就知道123哈，123。所以呢 ，UJT 基本上有三只脚构成的，然后三只脚构成呢，它的脚位的名称呢，跟我们电晶体呢不太一样。那 UJT 它有 V1， 有看到这里吗 ？V1。然后呢，有积极 two 呢，叫做 V two， 然后另外一个叫做 E， 所以呢它基本上在电路上面就是这样表示哈、哦。请各位同学呢拿出你的纸跟笔哈、哦，因为UJT 是你们第一次接触到的东西哈、哦，请你们拿出纸跟笔稍微画一下，将这个呢电路图把它熟悉，那以后你看到知道就看到这个电路图呢，就知道它是 UJT 哈、哦、UJT。那基本上 E 就是一级，就是设级哈，然后 B2 跟 B1 就 base 一跟 base 二。我在教课的时候，通常告诉学生说在 base 一跟 base 二哈 ，base 一跟 base 二。虽然它的脚位是这样子啊，那我们看一下这个脚位哈，那这个脚位呢，各位同学，在网络上一定要查一下哈，它是可以查得到的哈，哪一只脚是 B2， 哪一只脚 B1， 哪一只脚是一级，请不要弄错。那这个只要弄错的话，就会有时候不小心就会炸开哦，要小心啊，很容易坏掉，那这一颗比一般的电晶体还贵，所以各位同学在使用的时候，一定要在网络上或是在它的使用说明书上要去查它的脚位哈，那 UJT 怎么动作呢？基本上没有那么难哈，也请各位同学仔细看一下我们这个电路图，这样接，看一下电路图哈。那这个是利用电路图来告诉你们 UJT 的一些特性啦，也知道说特性是怎么一回事哈。它如果在 base 2有看到这里吗 ？base 2跟 base 1呢，它跨接一个正向的电压，当跨接完电压的时候呢，这边就有一个电压差啦。当 B 呢跟 B 1呢 ，E 跟 B 1间呢有一个电压源存在的时候呢，嘿，它到达某一定的值，也就是说我这边呢 E 跟 B 1间电压一直上升，到达某一定的值的时候呢 ，E 跟 B1 呢就成通路。
注意哈，请各位同学要注意一下，这里是 E 跟 B 1间层通路哈，不是 B 1跟 B 2。B 1 B 2呢，只是跨一个电压源而已。有看到这里吗？跨一个电压源。那真正通的时候是 E 跟 B 1通。那也就是说，我电压呢持续升高，升高到某一定的值的时候 ，E 跟 B 1就会通在一起，这是特性哈。好，那 UJT 到底是怎么动作的呢？其实上，我们来看一下，我现在以2SH11 这一颗粒子来跟大家说明哈。那E跟B 1间呢呈上 on 的状态的时候，E跟B 1间就会啪就会电流就流过去了，这边就呈现 on 的状态。那什么时候会 on 呢？基本上呢，这种电压的比，也就是说E跟B 1跟 B 1跟 B 2间跨电压的比值呢，我们叫做支座电压比。支座这里写得很清楚啊，支座电压比。那以 2SH11 这个型号来看的话，支座电压比大概 0.55 左右， 0.55 左右哈。所以什么叫做支座电压比？这里黄色的字所写的，一般呢相对于呢 VB21， 也就是说这边的参考电压之后呢，这一边跟这一边电压对参考电压的比值呢，我们称为支座电压比。那这制作电压比值到底是多少呢？各位同学大概把它记下来就好。以 2SH11 来看的话，大概是 0.55。 那其他公司生产的 UJT 呢，其实也差不了多少，不会差很多哈，大概从 0.55 到 0.6 啊，也有到 0.5 的，不是没有。那制作电压比到底是多少呢？各位如果在买这一颗的时候呢，顺便上网去查一下，就知道说它的制作电压比会多少哈啊，这个查到的时候就知道说，假设制作电压比是 0.5， 那我们这边用10伏特，那我这边呢就是5伏特的时候 ，E 跟 B 1就会通了，类似像这样的概念哈，类似像这样的概念。所以呢，我们来看一下 UJT 如果是这样接的话，我们看一下，你看这如果刚才我讲的那样子哦，这边是接了10伏特的电源，那我这边电压呢，如果一直升高，升高到大概5伏特以上，有没有看到这里就写5伏特以上的时候 ，E 跟 B 1呢就会呈现 on 的状态，然后 E 跟 B 1呢就会有电流就瞬间流过去了，这个是 UJT 的特性哈。那什么时候会 off 呢？当 off 以后呢，它在这里告诉你，要是 UJT off 的话呢，不管 SCR 跟 TriArc 呢也都是一样哈，因为这些应该叫做细控元件的话，它只要低于所谓的谷值电流以下，它就会 off 哈。啊，在 SCR 我们有教过叫做保持电流啦，在 TriArc 我们也教保持电流，可是，在 UJT 里面呢，它就有一个名词叫做谷值电流，就是谷值电流。也就是说，它这个电流 E 跟 B 1电流在流过的时候呢，它只要低于某一定的值以下的时候呢，它就 off 掉了。它就 off 掉，就是E跟B 1就 off 掉了哈 ，E 跟B 1就 off 掉。那这个谷值电流一样哈，从它的使用说明书，我们就可以把它查出来，就可以把它查出来。所以一般我们在这里再重复一遍哈 ，SCR 叫做保持电流，可是，在甲基触发元件 UJT 啊、TriArc、UJT 或是PUT 或是 DIARC 的话，我们呢都把它称为谷值电流以下，谷值电流以下就 off 掉了哈。所以UJT 的 on off 呢，我们如果综合以上所讲的 UJT 呢 on off 的整理呢，就像这样子哈。要 on 就是 E 跟 B 1呢，它某一定电压值以上就会 on 哈。那某一定的电压值叫做支座电压比，就是E 跟 B 1的电压呢，跟 B 1跟 B 2的电压的一种比值。那通常呢，刚才讲过了，大概 0.5 到 0.6 左右都有可能哈。所以你们要自己去查它的使用说明书，然后E跟B 1就会通了，E跟B 1就通。那什么时候会 off 呢 ？off 就是当E跟B 1的电流呢低于谷值电流以下的时候呢，它就恢复到 off 的状态，恢复到 off 的状态哈。好，在这一个小节里面呢，我们来做一个简单的结论哈。其实我们在这一章呢，教授了什么叫做 UJT 啊，也介绍了 UJT 的外观跟形式。然后介绍 UJT 的制作电压比，那 UJT 呢跟 on off 控制的一些概念呢，它在我们下一次在讲的时候，特别是 7.3 小节开始，它就非常的重要哈。所以请各位同学或是各位学员，如果有兴趣的话，为了认识这一科，你花一点小钱，然后去买一科来试看看。如果看了就知道说要怎么做哈，
那如果各位有兴趣呢，欢迎跟着我的脚步，我们再学习呢7.3的小单元。